好，目前录影的是使用 Python 来控制读取 Arduino 的类比脚位。那这篇部落格写的是我自己测试的记录。那首先你要烧入一个任体，你的 Uno 要烧入一个任体是 Standard Fire Meta 这个任体啊，在档案范例里面的 Fire Meta 里面的 Standard Fire Meta，好，这个，那就请你把它烧入。当然，烧入前你要去选择你的设备的位置，然后你的板子都要对。好，烧录完成，那这时候你的板子已经有了这个韧体。那我们采用的是 PUI FireMeta 这一个套件来读取，所以你安装的时候，你可能要先把这边有它的 GitHub 的档案，然后把 PyFireMeta 用 POP3 的方式装起来。那我们目前用的是 Python 3，所以我们在终端机上面执行 Python 3。好，进入 Python 3。那首先我们汇入程式库。那 Python 注意哈，就是空白，你要特别注意哦，它不空白是不行的。好，这比方说 F 前面有多一个空白，它会出现 error，要注意一下。好，汇入进来之后，我们设定我们的板子的位置，那 Linux 下它是 TTY USB 0。它这样子就过来，它就读取进来了。然后我们要设定 utility 这一个板子，让它知道这个板子，然后让它 star。让它起来，然后要告诉它我们这个板子我们要读取啊，要 enable 这一个 A0。好，这个零是 A0 的意思，第零个脚位。如果 A1，你就直接把它改成一。然后，如果你要读取它的数值，就使用 bool.analog:0绿的这一个函数。好，这样就会读起来。那我在 A0 上放的是可变电阻，所以我再读一次的时候，它的值就会变。好，它的值就会变。那如果你要控制LED 灯的话，用数位脚位的话，就是这一个。那 Python 3有个好处就是，你用好它按 Tab 键，它自动会帮你带一些东西出来。点好，我要 Digital 的，Digital 要做什么事？那点好，它会告诉你可以做一些事情。啊，Python 3还不错。使用，这样你就可以读取和控制 Arduino 板子上的脚位了。